嘿，大家好，我是老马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 Razer Kraken 7.1 V2 的这款耳机啦。这款耳机呢，我认为是在 Razer 耳机系列里面非常不错的一款耳机啊，这已经是差不多可以到 top 的那种耳机啊。因为 Razer 它的耳机现在比较多人使用的就是 Kraken 系列和 Manowar 系列，还有一个是叫做 Tertiary 系列啊，这三个系列啊。比较是多人使用的，然后 Kraken 呢的性价比又是在他们之中最高的。那我们先来看开箱影片吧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的 Razer Kraken 7.1 V2。首先打开箱子就直接看到了我们的耳机，这里有一个纸卡啦，就拿掉它。它下方纸卡是保护着它的电线。我们先把耳机先抽出来。那就是这样咯，耳机还有耳机的电线就一体这样子。然后箱子里还有什么呢？箱子里还有来自 Razer CEO 明亮蛋的一封信。这信后面呢就是 User Manual 啦。然后呢，基本上就没有什么东西啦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它的全貌。首先呢，我们从侧面看起，它的边框、它的边架呢是由铝合金制作的，所以就非常的耐久啦，非常的坚韧。然后我们看看它的头带上面这里有 Razer 的商标的字眼啊，然后它的上面是用皮革，然后下面是用布料制作的。接着呢，我们来看它的 Ear Cushion。就是耳垫，它的这个耳垫呢是用皮革还有海绵制作的，所以你看得出它是非常的舒服，非常柔软，并不会给耳朵带来太大的压力。不仅如此呢，因为它的边框是用铝合金制作，所以非常的坚韧啊，不管你投多大力都可以承受下去。我们来看看它的电线啦，它电线是用纤维捆绑在一起的，所以是非常的坚韧啊，不会容易断掉什么之类的。接着我们来看看它的麦克风，它可以抽出来，然后任你凹来凹去，放去你要的位置。麦克风上有一个按钮，按上有一个红色灯，代表 mute 就是静音啦。接着你不要用了就可以收回去，就是这样咯。接下来我就来展示一下这个麦克风和其他的麦克风的差距。好啦，现在我们就来测试一下麦克风。你现在听到的这个呢，你会不会觉得很嘈杂？这个声音，很多背景的噪音啊，还有我的声音也是有点爆音，有一点很嘈这样的感觉。因为我现在使用的是一个比较杂牌的一个耳机来测试它的麦克风啦。我就是要让你们感觉到那个这种普通的 budget headset 的麦克风，还有 Razer Kraken 7.1 的麦克风，它们之间的差距啦。现在大概听清楚哦，是不是不好听？有时候杂音。来，我们现在就使用 Razer Kraken 7.1 V2 的耳机吧。嘿，现在是不是声音好很多哦？整个声音变得比较柔和，然后也没有多余的背景噪音在这个片段里面。因为我现在就是用回了那个 Razer Kraken 7.1 V2 正在测试它的麦克风啊，它的麦克风的收音是不是好的非常非常多？我现在其实是开着风扇的，可是它没有录到那个风扇的噪音之类的，这就是它的好处啊！所以我根本可以开住风扇进行录制，也不用担心风扇成为背景噪音的一部分。所以这里小小的总结呢，就是单单它的麦克风已经非常值得这个价位啊！先不论它的音质和它的7.1 Surround， 单单麦克风就已经非常非常值得了。OK， 刚刚我们已经测试过这个 Razer Kraken 的这个麦克风啦，然后现在我们来测试一下我之前说的一点，就是7.1 Surround， 到底它的7.1 Surround 值不值得嘞？我们来看看这个是 Dolby Atmos 360度 Sound 的一个测试它的7.1 Surround 的东西，让我们试看就对了。哇，正哦，正不错不错不错。
错了喂，真的。很有身临其境的感觉。这个比我之前的那个耳机好太多哦。哇哦，这个。哇，不错不错不错。这个虽然没有完全的360度测试，不过我现在去找下一个就是360度的那个 testing 啊，就是这个。这是 Razer 基本的 helicopter 前面、中边、旁边这样子绕一圈呢。这个是在你用 Razer Synapse 进行好像设定的时候啦，你会听到这个声音啊，就是直升机的前这样绕着你一圈这样子啊。对，真的不错，真的不错，可以感受到那直升机绕着。OK， 现在我们已经测试了麦克风，还有它的7.1声浪和音质啊。基本上我可以给它非常非常高分数，毕竟它在那个麦克风那边的收音也很好，在7.1的环绕也非常的精准，非常有那种身临其境那种你在场景里面的那种感觉啊。然后其实我这里是设定它这个 LED， 你可以在 Razer Synapse 里面换啊，我是放给它 breathing， 就是呼吸这样绿一下按掉，青色一下按掉这样子。所以呢，如果要我给这个打分的话啦，我可以给到它9分啊，真的是可以给到9分，因为它的性价比非常非常非常高，用这个价钱买这个东西。所以如果你想买一个好一点的耳机的话呢，我就推荐你这个Razer Kraken 7.1 V2， 保证你不会后悔。然后它通常会有圆形和椭圆形的 ear cushion， 就是这个东西。圆形的话是顶在你耳朵的，然后椭圆形是比较盖住你耳朵啦。我个人是觉得用椭圆形的会比较舒服啊，比起圆形的，椭圆形更能完全的让你的耳朵 immerse 在那个声音里面。那么就这样咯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咯，拜拜。